行啊，你安排你随意，你啊。3年了，即将离开这块热土，心情很难说，心情难以平静。这边是1400多人，帮助这么大一个群体实现脱贫攻坚，自己是发自内心的高兴。我还是坚持把这个产业搞好，把就业岗位多创造一些，让他们从一个农民变成产业工人。让他们实现就近、就地就业，这个村里经济、社会加快发展、持续发展。他们搞这些东西。阿仙姑，你好，工资多少钱？1800元。哦，1个下。学了哪些技术啊？授粉、插头、打伞。西瓜、西红柿、茄子都学会了啊。那可以承包嘛？自己单独承包一个大棚嘛？行不行？可以吗？啊，这个行，那我就走了，好吧？那现在通过3年，大家也成为好朋友了。到他们家去，远远的就打招呼。当他看到笑脸的时候，他是对我们的认可。我们家和麦田，身体好吗？哦啊，我要走了，看看你。这几年身体好一点了吧？那个报销呢？报销能报多少？报销96。96能报到96。护林员一份工资，种地一份工资。对。没有社保兜底的时候，没有护林员工作的时候，也没有那个虎评那个健康那个虎评的时候，你得这个病咋办？那边太困难了。那是太困难了，你没办法呀。没办法。我们认真落实国家健康扶贫政策，帮助了这样的有疾病的贫困户度过了难关，也避免了缓贫。是的。啊。然后4个人写装设到1万只鸡一天。1万只啊，那效益比现在提高了嘛？啊，你们，啊，你好，干的还可以吧？可以的。养鸡产业呢，我们坚持全产业链推进，建立了一个高标准的合乎国家定点屠宰要求的一个屠宰场。这几年政府加强了安居环境建设，那个房子的面貌和过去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。冯书记帮助我找一个好工作，我现在屠宰场上班吧。还有帮助老婆，她现在开服装店的。我们的生活越来越好了。他像我们一家人一样，像我们爸爸一样关心我们。住过3年的地方，离开了，下次再来。辛苦了，就是那一代。你好，你永远在我们心里，我们舍不得你。这是国家的政策，我们是落实国家政策。是的，非常感谢。
能讲的。好。哎，父老乡亲，大家好啊！好，别送了，别送了，别送了。好，回家吧，回家吧。哎，能讲。哎，好，随便好。哎，好，不送了。哎，行。哎，你好。好。好，回吧，回啊！好，回吧啊！老百姓很朴实，只要你认真帮助他，真心的为他着想，全副身心的这个做好扶贫工作，他是非常感谢的，会永远的牵挂这个村，会永远的帮助这个村。这个地方是我的第二故乡，我们一生一世和这个有剪不断的这种情感吧。